发现这段视频的人是一名叫康纳的国际特工。2017年8月，他奉命去调查一家名为“鲁蒙”的意大利公司。国际情报组织怀疑这家公司在搞介于科学与神秘学之间的邪恶实验。康纳接到上级命令，让他今晚就潜到卢蒙公司内部侦查，并拍下大楼的内部构造。背后血的调查做准备，因为是跨国行动，他们还没有拿到授权，所以此次行动他不能携带枪支。晚上10点左右，康纳通过地下室绕过大厅，来到了空无一人的楼梯间。楼上不时传来奇怪的响声，康纳一路向上来到了3楼。 他发现有扇门开着，里面似乎没人，于是他静静地拉开门走了进去。正对门口的墙上，用铁链挂着一副诡异的画。他转身来到屋内，这间屋子看起来更像民宅，桌子上点着蜡烛，盘子里竟然还残留着没有吃完的生肉。康纳不敢多想，继续往里走。在走廊的尽头，他发现了一个奇怪的房间，门把手被一块铁板挡着，上面有一个密码锁，但键盘上没有数字，周围还有很多血迹。旁边的厨房更加奇怪，案板上放着一块没有切完的生肉，灶台上锅里都是血。